别呀！你干什么呀？我不跟你吵架了，行吗？我跳了。不用坐飞机过海关就能环游世界，到了不同的国家还有人专门上门给你去办理入境手续，这听起来是不是有一点痴人说梦？但这世界上就是有这么一批人，用着最古老的方式，以大海为路，以星辰为灯，追着季风环游世界，这就是环球帆船旅行。而全世界喜欢这么旅行的帆船船队，最近都聚集到了一个岛上，这里是欧亚非旧大陆的最西端。我们现在位置是位于西撒哈拉对面的加那利群岛。我们现在身后的这个房子就是三毛和荷西曾经住过的房子。然后这里就是三毛《温柔的夜》里边提到的窗户外的大海。当然，我们不远万里来到这里，不光是为了三毛，而这些来自于世界各地的船队集结的原因，是因为这里是 ARC 横跨大西洋拉力赛的起点，他们需要集体横跨大西洋，而加勒比海的格林纳达是这个赛事的终点。而在这200多支队伍中，有一支全部由中国人组成的代表队。这是这个国际赛事举办了40年来第一次有5星红旗飘扬在开幕式，这让主办方都措手不及，甚至没有为我们准备国旗。Actually, you don't prepare the flag for us. I believe cannot that much. 他们根本就没给我们准备旗，所以我刚才不是特别的开心。好在我们自己永远都带着国旗跟我们在一块儿。虽然我俩肯定是无法跟着他们横跨大西洋的，但在这一期的清单人生中，我们将要登上这艘能够驶向地球尽头的极地帆船。那这艘船的水手个个身怀绝技，有着属于自己的恶魔果实。在接下来的2天里，我们要从零开始，从这些海贼王们身上学会驾驭风与海的一切。全红了，好，恭喜！其实第一次来戴个手套更好一点。你不早说？哎，没事，生都生完了。那最终我们需要自己驾船开到三毛最喜欢的地方，那里是加那利的大海和沙漠的尽头。而这所有上天入海的过程，将会由全新的大疆 Action 6全程记录。这个浪呢，0.5到1米，那算很小。对对对。欢迎收看《清单人生》。我们今天就偷一艘船出海。你都能说出这样的话，以后你说你爱我这件事情，我要仔细的斟酌一下。哎呀，天哥好，天哥好。欢迎米老师。我眼泪哗哗的。天气太好了，今天。哎，这些都是他们老外自己的船吗？对，都是自己的船。然后你只要看到这个红白蓝色旗子，就是要这一次一块过大西洋的这个所有的船只，应该有200多艘船。这是咱们的船。OK。米老师他开心死了，他觉得他要 One Piece 了今天。天哪！我现在带你看一下我的主播。OK。但今天属于你。哦，那你今天住哪儿啊？我今天睡沙发。太感动了。充电器什么都有。OK， 这还有我这儿能在这儿考卡。整艘船一共有3个船舱，一个客厅作为公共区域，但过道都非常的狭窄。那除了天哥平时睡的这个房间，还有一个单间和一个双人间。整艘船还配备了2个卫生间，都可以洗淡水澡啊。但他们航行了半年多的时间，却在我登船的那一刻，厕所坏了。这厕所是经常坏吗？并不是第一次坏。第一次，对，第一次坏就让我赶上了。就是缘分的这种不确定性啊，这个。生活中很多事情是这样子的。Can we have a look at the boat at some point in your? Yeah. Not now, because tomorrow. Yeah, we'll come back. That'd be great. I love your boat. And I will visit your boat. Yes, definitely. We'll do a swap soon. Okay. Yeah. Thank you. All right, guys. Have a nice day. Have a good one. 这个会串门也是一种文化。就他们串的已经串的你有点社恐了。昨天就我们刚停下来就6拨人，就挨个过来，哇，你们从哪来？然后咱们这200多艘船，只有你一船是全船中国人的这样子。那挂中国旗帜的也就只有这对。哇，我要出发了！好了，哦，动了。在船上有一个礼仪。我们需要把所在国的国旗挂在我们船的最高的位置。然后呢，我们的这个我们船所属的对这个旗呢，我会挂得略微低一点。那么虽然我们不能比它高，所以我就用了一点小心思，我可以比它大呀。然后虽然我们位于的加那利岛属于西班牙，但是我们现在所处的位置已经完全跟欧洲没有任何的关系了。我们在摩洛哥和撒哈拉的西侧，我们现在整体在非洲大陆的西北角上。
我们现在呢在这个大加勒利岛的右上角，然后我们会从岛的东北侧一直到我们的南侧，整个这个的航线是25海里，在这个地方有显示。探访的海边沙漠就在这个岛的最南侧。大家船只之间的交流最简单就是带1瓶酒。我现在下去买来的。我昨天特地帮你们买了。哎呀，弄得我们真的没带酒，只能给你带一个这个了。Action 6，当当当，水下拍摄我又有了利器。这次升级了一个之前在大疆的全景相机上才会用到一个正方形的线条。你看现在这个比例就是自由裁切的比例。这个好啊，正方形的。这个其实解决了我们现在有些时候拍竖的横的不能用，拍横的竖的不能用。对，它这个船上到处都是这种可以随意加 action 的地方。我船上有3个固定机位 action 5。然后还有一个备用的 action 5，因为真正大风大浪的时候，可能有5米、6米的浪，整个浪花会从船头啪一下就砸到这个位置，所以如果是我要用人工或者用摄影师跑到这个区域来去拍，太危险了，不可能 ，impossible， 就是你只有2个选择，要么就是不拍。那我想到的只能是用一个有防水、防尘、防腐蚀这样的一个设备来完成这样的拍摄任务。然后这个是一个 safety line， 我们叫做安全绳索。在恶劣天气的时候呢，我们的救生衣前面会有一个扣，这个是最后的保护，明白了，让你不会落水。这个呢，你掉到海里它会自动激活，然后它直接就充气了。对，然后呢，这里有一个定位的东西，所有的船都会看到有人落水，都会收到这个警报，并且在刚刚你拍的那个海图上会显示一个点儿，而且那个点儿是实时更新你的所在位置。这叫风平浪静了吧？对，还可以。这个对初学者特别友好啊！看我们的眼前，我现在是 Captain 米尔要打窝了。虽说天气完全可以说是风平浪静，但立志要成为海贼王的米老师啊，刚上船不久就开始晕船。哎呀，晕死了，我晕死了！刚跟陆老师在一起的时候，我发现陆老师可以坐车的时候低头玩手机不晕，我就已经发现这个人不简单。今天咱们各自天赋点的不一样，你是点的没有高反。确实，我可是在5000米的海拔上又跑又跳又旋转，我太厉害了。那经过了一段时间的适应，正式开启了开船的教学。第一项要学的就是升帆，而这项技艺呢，是由这个长得酷似乌索普的汉森船长来教我。就是已经快昏死的米老师跟大家介绍，这是我们的汉森。其实我呢，就是 ASA 的年度优秀教练，我应该是每年 ASA 做大帆船培训最多的人。对，然后我太厉害了，谢谢。但是厕所今天没修好。对，总有一天我一定能把厕所修好。其实当晚他就把厕所修好了。当然了，开船其实这个东西并不复杂。对于一个咱们这么优秀、这么充满智慧的成年人，我想把这玩意儿开走，是吧？大家好好琢磨一下午，就能把它开走。但是想把它开好，这是一辈子的学问。我看到好多老爷爷白发苍苍的，他们还在读书，还在学。为什么我们可以通过帆前进？如果顺风我们很好理解，对吧？把帆张开，然后风吹着我们就往前走了，对吧？但是为什么风从斜前方来，我们还可以走？这个就关系到一个叫伯努利原理的东西。什么？伯努利原理？别努力，伯努利。我文科生，对不起。没关系，我也文科生。那我们怎么升我们的主帆呢？我们就只是通过拉这根绳子，最开始呢会很轻松，你这样拉就可以。拉，可以啊，力大无穷，可以。好啊，哇，现在有点拉不动了。当一定程度你拉不动之后呢，你看用身体往后坠，这样拉，对，漂亮，对，是的。啊！拉不动了呀，跟想象的好像美观程度差一点。然后呢，直到再拉不动之后呢，你就不是往后坠了，你要往外拉，像一个拉弓一样。对，做得好。满分。OK。看我手。哦哟，全红了啊！恭喜！其实第一次来戴个手套更好一些。你不早说。哎，没事儿，升都升完了。老疼了啊，会这样子。其实现在我的手啊，脚啊，你知道吗？跟我的脸皮一样厚。现在，
很厉害的。现在我们只完成了一半的升帆，所以接下来呢，你要学习如何升前帆。前面那个帆哈，如果我们吃上风，我们怎么可能还用手去拉动呢？不可能的，我们需要通过绞盘的力量。好，动了，它动了不？动了吗？动了，加油！劲儿，用力！啊！好，这个时候不是，这个时候用它神奇的，对，神奇的摇把，你感受一下。你先往反方向用力，加油！那你腰腹力量，太厉害了！再来。我以为我是船长，结果我过来拉磨来了。哎，一样的。好，可以了。我再告诉你一个神秘的开关。然后你手按这个按钮，按住。啥意思？它自动就转了，就是不用我拉是吧？对，它是电动的。那教什么呢？刚刚那儿？那万一坏了呢？你像厕所还会坏呢，这个东西不会坏吗？啊，原来如此。好 ，OK，那这个前帆就 OK 了。就 OK 了，对，就是这样。我觉得我是个傻子。我建议汉上老师教一下绞盘和收绳子，因为你看我们升完帆之后，这个地方绳子有点乱。哦，理绳子哈，超简单，这是一根绳子，缠，然后呢，你看看到这个没有？把它塞过去，哎，哦，这个季节我经常看那种上吊的啊，另外一个收费的。对，那是另外一个项目了。但是呢，我可以偷偷的告诉你，当你对人生失去了信心，对，但你对这个社会，这个时候呢，这个绳结也许就你在我频道宣扬什么莫名其妙东西啊？不好意思，不要听他的。当我们把绳子摆成了这个样子，就预示了很多东西了，对不对？这时候呢，我们还是尽量美观，因为要走的体面。咱刚要聊什么来着？来聊啊，对，不好意思，这完全是开玩笑啊，大家不要当真。汉三真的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人，但他走上开船的道路，最开始是因为被骗了。就是在10多年前，有一个老板承诺说，我学了开船的话，给我一份工作，然后我花了我毕生的积蓄2万块钱，我就学了开船在泰国。学完开船之后呢，老板说，哎，就算了，就搞不了。坑你。对，就没办法嘛。你现在如果这样，那个老板骗你的老板，你会怎么？那时候我很恨他，我觉得这样人是吧，让我这么倒霉。但是然后呢，在很多年以后，其实不用到现在，我可能从那之后，可能3、4年之后，我再回头看，其实我是感谢他的，让我选择了一个比较适合我，然后也我觉得 OK 的这样的一个道路嘛。但你别看他在海上这么幽默，其实在岸上他是一个绝对的爱人。岸上这些东西跟我没关系，也不是我感兴趣的事情，我是来开船的。我除了开船，就在船上，修理之余就是打游戏。我不工作的时候我就在打游戏。我的生活其实我本质上是个宅男。但我不能理解的是，在海上他最爱玩的游戏还是大航海。就怎么说呢？辛辛苦苦开真船挣的钱，再买个游戏，再开假船。对，我还会打。你都有真船了，你为什么要开假船？来，假船都快了，假船能开炮打人，这玩意儿不能。对，假船还能蒙别人。现在是一年我差不多300天都在开船或者更多，所以说我也没什么岸上生活了。岸上的生活会让你害怕吗？人多的会有时候岸上很多人那种大 party 什么，我会焦虑。所以你跟海上钢琴师是一样的。海上抠粪师。在开船的时候呢，通常你要保持一个方向呢，你最好是找一个参照物。所以你现在可以看到那个岛的最尖端嘛，你先尝试着。哇，我真的在开哎！过了，过了就要回，然后你往右把方向盘打死。我们做一个360度旋转，这样让你知道它可以转多快。不用压着，打到底之后稍微回一点点，保持。慢慢往左边开始回方向盘，让船的这个转动变小，再变小，再回。OK， 哦，完美。好，你已经会了。我已经会了。对，然后给你地图，你就今天可以开到我们要去的地方。好，所以你现在的任务就是瞄准我刚刚说的那个岸边那个方向，左右不超过10度，你就达到了 ASA 101证书的标准。行，没问题。是我们的陆老师在掌舵，感觉如何？太帅了！今天请叫我 Captain 陆，谢谢。
好，我准备给你把发动机关了啊。 OK， 我们现在全靠翻是吧？现在这个时刻啊，我们纯用翻动力航行的时候，你会发现特别的安静。现在就只有风、浪的声音，没有其他的声音，确实世界就安静。传说中的伍子胥，力拔山兮。天哥和他的船员想做第一艘驾船环游世界并穿越南北极的中国帆船，这个过程会经过无数个国家，需要上岸补给。和我们坐飞机的时候过海关不同，帆船旅行是到达每一个国家后，通过邮件或者呼叫海岸警卫队来让他们上船，直接帮他们办理过境。那你们去这么多地方，你们怎么办签证啊？就是我其实是一个特别能 DIY 的人，我去全世界所有的地方，我不太相信中介，我所有东西都亲力亲为在办。所以我们船上所有人的签证都是我经手，所以他们没有一个人被拒签。你是个这人，我是个超级这个人。你现在问我明年的哪一天想跟我约个饭，比如在上海，明年我们能见到吗？我告诉你，明年3月26号到27号这2天我在上海。我需要你这种朋友。我们4年的环球航行，如果说精确到周的话，我们已经有了。我们会在2028年的9月份完成我们的环球一圈的航行。地球一圈是4万公里，但是因为我们一会儿往南到南极，一会儿最后穿到北边到北极，所以我们的航线更长，这一圈8万公里这样的距离。之后你们就可以走一个香飘飘的距离。什么梗？没听懂，什么叫香飘飘的距离？这艘船有属于自己的香吉士，海上大厨，他就是左道老师。那几天前我们一直在欧洲见到卤肉饭的时候，我们眼泪都要下来了。左老师这个出品的卤肉饭简直了，稳定输出。当然这还只是个开始。牛肉煎包，哇，这是粉蒸肉吗？哇！您这个所有的都会做，相当于中西什么的，基本上都会。哇塞，这个调料应有尽有。这些全是调料。哦，还有紫菜、干货、豆皮，绝对够开一个厨房了。这应该是全欧洲现在吃的最好的地儿。我们开玩笑的说，上一船中国人全程吃中餐的是郑和，然后就是我们。确实，我其实特别建议他们做一个中餐厅的海上片啊，一定会很多人看。当然，做菜只是左哥的爱好，同时他还是一名非常厉害的潜水教练，擅长技术潜水和沉船潜水。当他穿上潜水服，带上潜水设备的时候，我一看，完全就是潜水员戴夫啊！玩过这个游戏的一定懂。上压力了，上压力了。在底下最怕的就是慌张。OK， 冷静下来。那么我们在水下呢，我不会像现在这样跟你交流。OK， 我给你打这个手势就问你好不好啊？不能给我点头啊、笑或者打这个手势。这个手势在我们水里边是上升的手势。已经开始凝重了，这个表情。我爱你。哦，是双 Q。竟然说的，我说我爱你，说You jump, I don't jump。哇！上不得哟。左老师，那我给他个水下的。啊 ，OK。那潜水当然是 Action 6最重要的使用场景之一，但这次 Action 6我们没有来得及带防水壳，但在无防水壳的状态下，那官方给出的是水下20米都可以使用。为了给大家测试一下这个无壳状态下最大的水下深度，抱着献祭一台 Action 6的决心，天哥跟左哥帮我去测了一下，那测试结果是一直到27米它才会关机，且机器竟然没有损坏。把它用淡水冲了一下，它竟然可以奇迹般的开机，正常使用。休闲潜水的一个极限深度就是30米。哦，就大部分的深度就是在30米，就我们的拿到证书之后能潜的深度就30米，而且大部分在水下能看的东西都在30米以内。听到了吧？30米。对，如果你们下一代能做到30米，他们会很开心。30米之后，不光是普通户外用户会用，我们的潜水教练对于他的学生直接就太方便了，我不用去专门再配个壳，我就直接挂着就下去了。
不多60%-70%吧，基本上都类似你的状态。那么从一开始的恐惧、紧张，到慢慢的适应，开始享受潜水，就是非常有乐趣的。带他们见识到另外一个完全不同的世界，我非常有成就感。所以潜水跟做饭，你能在里边收获能量吗？绝对可以。就是大家说好吃的时候，那是你最满意的时候吗？大家不是说好吃，大家把东西吃完的时候，是我最有成就感的时候。哦，我看你每天都在忙大家吃的，除了吃什么，好像不跟大家交流太多东西，这是你的性格。比较内向。你一般上岸第一件事要干嘛？可能去补给吧，还是补给。我们通常在市场有什么东西是不买的吗？鱼，绝对不能买鱼，为什么？因为这是对富哥最大的但是他钓不起来鱼，还不让我们买。海上的生活确实很无聊，而钓鱼则是既能打发时间，又能给大家提供食物的活动。而带我们体验的是船上的海钓大神富哥。你这做的像美人鱼一样。不应该妖娆一点吗？朋友们，这都是傅老师的竿儿，各种鱼饵够大吧？哇塞，没事，如果没有鱼的话，我们可以让我爱人过来打个窝。打窝真的有用吗？我现在把这个放下去，现在60多米，放了快20层楼的深度，然后去钓这个海底最底层的鱼。这里呢也可以收，然后好现在我们就往下放。好，这是纯电动的，我第一次见。对，所以这个就要一直不断的这么拉去试，是吧？对，就要让它那个饵啊在水里面有个游动的感觉，跟那个对对明白。哇，来了吗？这是啊，对，有感觉没？有，哇，2条、3条，哇，手摇2下上来，来。哇，3条！第一次海钓的第一竿就上了3条鱼，朋友们，主要是富哥这个扔的位置好，我纯是接竿的，我中鱼我都不知道，这是最主要的。因为它很重，也大部分的鱼它自己就挂在上面了，你会感觉到它在拉的。上了河，哇，这么沉！再摇几下，还是一样的鱼。 3个不同品种。哇，1、2、3，哇，这个太屌了！这个哎呀，扎手了！哇，这钩要勾进去，我靠，今天我们就得返航去医院了。朋友们，谢谢小心啊！了，注意安全。小心这个钩啊，因为这都是钩，这上面。哥，您觉得这个海钓最大的乐趣是什么？ 开盲盒的感觉，知道吗？很多人喜欢钓鱼，可能就喜欢这个。最无聊的时候想到的一些事儿，才无聊，就是，对你什么都不能做，但是你都想到了。我觉得富哥你是个诗人，上岸的时间就不是你的了吧？不那么是我的，因为在海上你就知道，重要的人有哪几个。然后一上岸就直奔那里去了。以后你会跟自己的孙子孙女儿会？他已经在幼儿园吹了。我爷爷航海家，他在幼儿园，但我爷爷的船这么大，然后我爷爷很厉害的，钓的鱼这么大。在时常空军的富哥也有属于自己的钓鱼哲学。你像今天我们钓的小鱼，也可以拿那个小鱼，接着又钓大鱼。 但是未必钓得到，钓不到就钓不到呗。就是我总不能说海里面没有鱼，对。因为三毛曾经说过，就是你往往刻意找的东西，你是往往是得不到的。天地万物的来和去都有它的时间。是。啊，所以我是觉得，是不是像钓鱼似的，这些你遇到这些船员也是，船容易，但是这一船人很难，所以现在我就觉得很开心，很幸福。是，人以群分。 物以类聚，这帮人他就到一起了，这帮莫名其妙的人，什么蛇鼠一窝也好，臭味相投也好，反正在一起了，挺好的，对。然后去航海，是的，是的。哇，你们就是现实中的海贼王。要停船了是吧？对。 到底了，好舒服呀，好舒服。起
出来一点儿，等着吃晚饭。我在这儿有一种过年的感觉，就是不用管，反正家里大人在做饭，都安排好了，都安排好了，我们就待着就行了。很好，现在很漂亮。别呀！你干什么呀？我不跟你吵架了，行吗？你干嘛？我跳了。我就应该出发前给你买个保险。受益人是我。哦，你没买啊？我没买。你小心点啊！好看。我保护你。哇哦，朋友们，航海王，我们是航海王 ，One Piece， 宝宝，来合个影，来。一点都不完美。一点都不我耶！那边真的很漂亮。OK， 大家看到现在的画面是夜景模式下的4K 60帧，现在其实已经很晚了。Action 6可以调整它的最大光圈到 F2嘛，所以它的夜景模式大家可以看到，在日落以后还是清楚很多。我们好像偷飞呀！宝宝，你偷感很重啊！你现在，宝宝，你偷感很重啊！这是谁？还有谁？我好像，我小时候看那种古装剧，那种采花大盗都是从这个口子下来的。走，吃饭，你吃饭。哦，你们仨湖南人，现在你们3个现在谁能说一个牛奶奶喝牛奶，刘奶奶喝牛奶？刘奶奶喝牛奶。牛奶奶喝牛奶。哇，朋友们，刘奶奶。牛奶奶喝牛奶。好，喊出我们的口号，来，平平安安的一天，简简单单的一餐，Cheers！ 这是我们今天自己亲手钓的鱼，为什么会这么好吃？新鲜。其实富哥呢算是我的学长，因为他当时学的那个教练，我是同一个教练。然后左老师呢是我们当时同一期的学生。他跟我讲去环球这个事情，我只是他客户来着，你知道吗？我俩没那么熟，一开始你知道吗？跟我说，哎，走啊，环球啊，走啊，航海啊，你知道这种事情我听多了，其实对我这样的人，对吧？然后我说这不开玩笑吗？你就跟我说这，他随便说我随便，他说环球，我说好，对吧？可以，每隔1-2个月就找我说，每隔1-2个月找我说，我这是咋了？我靠，原来是真的有环球啊，这种啊，我就来了。就是我来环球这个航线这个事儿，我身边所有的家人朋友都一个想法，就是要割我的腰子。要把我骗过来，然后把我骗。面试他在泰国，对，那说得通。对，他们说你有他们照片吗？然后你把他照片给他，吓死人了！今天没有人过生日，感谢吗，朋友们？这是左老师自己做的提拉米苏，我在你们船怎么可能会瘦？哇，地道。海上3级时，太牛了，真的太牛了。都看不到海平面呢。哇，起来吧。朋友们，我起来了，现在是早上的6点45分。哇，早呀！早啊！啊！蟒蛇出动！哇！天哪！这就是我不能接受，说开着船去一个那么多人的景点，那 why we are here take the boat？ 你是第一次看到海边有沙漠吗？对。你知道这些沙漠是哪儿来的吗？不知道。撒哈拉沙漠。哎，真是啊！咱们现在正对面就是撒哈拉沙漠了，是通过洋流跟风吹过来的。真的？真的。沙子吹过来的沙子，在高空中，就是吹过来就到了这儿。哇，厉害啊！所以就形成了在海边上有这么一大片沙漠的感觉。哇！所以你知道为什么荷西和三毛住在这儿吗？因为三毛喜欢沙漠，荷西喜欢大海。大海的尽头是沙漠。好像开了一张新地图。朋友们，日出要出来了。
马上就要出来了。哇！哇，出来了，光出来了，洒过来了。哇，沙滩上洒光，好漂亮。那我们准备上船登陆加那利沙漠去看一眼。你们今天都蓝色。哦，真的，所有人都蓝色，哇 ！All blue, all blue。お前さ、オールブルーって知ってるか？离开我们的大船了，哇，大船好漂亮，这么看，金光闪闪的。登陆船了。给我看下来了，看下来了，好帅！哇，登陆了，朋友们！哇啊！快走，快来！是山啦！我们上来啦！沙漠和大海。啊，是的，这才是真正的妙。当他不化妆的时候，他就会展现自己的这一面。蜥蜴。哎。你为什么要做这个事儿？这个问题我觉得其实有一点大，它不是只言两语能够说清楚的。但我觉得对我来说，你可以说莫名其妙，但我觉得我是在追寻一些我一直没有弄清楚的人生课题。我觉得远方是某种程度的自由。你知道三毛说过一样的话吗？是吗？你知道吗？你读过吗？我没有读过，我没有读过三毛的。哦，我鸡皮疙瘩都起来了，是吗？我给你找，远方不是物理意义上的远方，远方其实是自由。心没有栖息的地方，到哪儿都只能叫流浪。哦 ，OK， 这是三毛说的话。 OK， 你写书吧。还是说这个地方加那利群岛就有这样的魔力，这样的情愫是吧？来自撒哈拉的细沙由太平洋的信风吹入万里高空，再缓缓地落到这座美丽的岛屿。大自然用千万年的时间告诉我们，即使是最固执的沙漠，也可以拥抱最温柔的海洋。诚然，驾驶帆船进军南北极，穿越大洋，这绝非易事。它需要奢侈的时间、必要的资源、驾驭风浪的技艺、可靠的队友，更需要一颗在孤寂的风暴中依然锚定的强大的内心。而每一次的迎击巨浪，每一次的超越想象，大疆 Action 6都以运动相机的稳定、可靠和极致影像，见证着我们突破自我的边界。虽然我们也不必都在海上，我们每个人皆是航行者，我们终其一生穿越各自人生中的海洋，寻找属于我们的远方，寻找每个人都独一无二的 One Piece。所以在这期清单人生的结尾，祝福他们能够成功地达成他们的目标，做中国第一支的穿越南北极的环球帆船船队。而也希望我们每个人也都能寻找到属于自己的独一无二的生命宝藏。有可能那条大鱼就在哪里在等着我。